嗨，久违的桃园机场，我们又见面啦！耶耶耶！我终于到桃园机场了，这里是位于第二航厦。那我现在呢要去华航的柜位办理登机。现在是早上的时间，大概是5、6点吧。那现在人非常的多，大家都要准备出国。那目前这一班呢，应该是名古屋的人。那我是要飞往大阪。出境前要来个 OOTD 啊！不管去哪里玩，我的第一餐一定要先来吃个麦当当，先填饱肚子。出国的第一餐就是吃麦当劳，开购。今天我的登机闸门是D5。那么我就带大家看一下疫情后的机场。可能现在是早上吧，所以两边的店家都没有打开门做生意哦。不过呢，一出境的免税店啊，这些烟酒还是都有开的，所以要添购的人都还是没有问题哦。真的是太久没有出国了。我现在呢进入这个D5闸门这边开始 stand by 候机，心里是非常的兴奋，因为已经2年多都没有再踏出国门了。那踏出国门的第一站，我就选择日本的关西，前往京都跟大阪。那现在大家看到我身后玻璃窗外的，就是我今天要搭的华航A350客机前往关西机场。又是这个熟悉的玻璃墙。没办法，这种声音。必须说，这跟走国内线真的是完全不一样的感受啊！那种澎湃的心情真的是难以比喻。谢谢。我今天的座位呢是选在75K，就是整个客机的最后一排。那我就是故意选这一个号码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想旁边应该是都不会有座的。好来。那最后我的预测也是准的，因为我一个人独占3个座位，我觉得超开心的，我还可以把那个手把拿起来变成一个大座位哦。其实这一班的班机其实算是蛮满的，应该有80%吧。我们飞机起飞啦，准备飞向天际，到日本。看看我这个一个人独占3个位置，然后它的椅具又非常的舒服，我还可以往后躺哦。靠窗的好处呢，就是无聊发呆的时候可以看着外面的白云蓝天，超级享受。
搭乘飞机呢，有2件很重要的事。第一件事呢，就是飞机餐；第2件就是在飞机上看影片。那我今天的飞机餐呢，就是日式亲子冻饭。华航的餐点呢是都还蛮好吃的，所以我很快就把它吃完喽。完食。飞行的过程中难免会遇到乱流嘛，那当在搭飞机遇到乱流的时候，还是会有点害怕、有点紧张。不过大概飞了2个多小时呢，我终于呢抵达了日本关西机场啦。就是你知道很期待，就是很久没有来日本的那种感觉是非常的奇妙。到了关西机场了，我终于抵达了日本的关西机场了。那在入境日本的时候呢，这个时候呢，因为还有MySOS需要给他做一个确认，那再加上人员的操作，所以大概花了40到50分钟呢，才完成这些手续。那因为我真的太久没有来这里了，所以已经忘记我要去哪里搭车子了，还找了一下，迷了路了一下呢。好在我还是有找到的，我要换车票的地方，绿色窗口就在我的左前方。大家有记忆吗？就是这里，就是这里。我现在要去坐JR去京都啦，然后9点44分的，然后我又指定。3号列车3天。刚刚换车票的时候呢，柜台先生非常的快速，然后帮我选最近的一班车，然后车次呢是12点44分开往京都，然后就等我们的车子来喽。Hello Cool 车来喽，它是有 Hello Kitty 的彩绘，然后有车外车内都有。那我们就准备登上我们的列车前往京都吧 ，Let's go！ Hello Kitty， 好啦，我的从台湾出发到日本的关西机场的部分就到这边结束啦。那接下来呢，就是要去京都开始游乐喽。那我们就下一集见吧。